家好，我行了。你敢相信吗？有这样一列火车，鸡鸭扑腾翅膀，猪羊走道穿行，门口笑天站岗，票价还便宜的不行。当你步入其中，可以看见种类繁多的牲畜，俨然动物世界微缩版。不知道的还以为来到了宫崎骏笔下的童话世界，然而这列火车却是真实存在的，它就是四川大凉山深处连续运行了几十年的绿皮火车。尽管现如今已经进入了高铁时代，但是它还是保持了最初的模样。每天从大山深处步行而来的村民，背着刚刚采摘的新鲜农产品，牵着自家喂养的牲畜，来到站台等候这列火车的到来。他们要把自己辛苦劳动收获的成果兑换成现金，然后再去购买米油面条等生活必需品。当看到这一幕时，很多城市生活的人会觉得惊讶，尤其是动物穿行于火车车厢。先不说它们身上的味道有多难闻，单就是种类繁多的叫唤声也会让很多人受不了。然而火车上的乘客已经习惯了，他们不仅能够容忍这些动物，还可以与他们友好相处。在这里你可以看到调皮的猪，可以看到成群结队的羊，可以看到站成排的鸡，唯独看不到乌鼻子的乘客。相反，他们或是坐着一起聊天喝酒，或是大声贩卖自己的农产品，或是趴在桌上写作业，画面十分和谐温馨。这样的画面从1970年至今从未中断。元芳，你怎么看？不想看，想去坐一下。